我准备用一筐米线儿一个月卖5万，你觉得靠谱不？你要是做得好，一筐米线儿卖40万，这个没问题。妈，喂，今天中午不做的饭我不带回去。你怎么才来问我啊？饭都不吃一泡。我给我们店里又出了4个新品：鱿鱼米线儿、三汁米线儿、牛杂米线儿，还有一个黄球儿。<笑>我准备拿鱿鱼米线儿推一个爆款，一个月至少卖5万。你看你爸爸每次回来声音都是哑的。爸，哎，说爸爸帅。 他都要吐。<笑><笑>爸爸带你吃米线儿吃不起？嗯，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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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
这个鱿鱼我准备弄出来，下个月单品卖50000，有没信心？我不下啊，你看这一天一个人尝来尝，瓜的倒的还不错，对吧？问题出了串儿一下是吧？是不是有点烂？尝一口，一定要说是大片的，一定要别个看清你吃的有点火，大片，咸的。吃啊，米线儿刚刚回来，然后他们都还是比较认可的，但是就是我们小沙哥把那个味道还没搞对，然后不管他们明天再买一些原材料回来，明天中午我亲自操刀再试一下，然后我还是有那个信心，鱿鱼米线儿一个单品一个月50000营业额，当然也是个愿望啊，尽量实现，有没信心？啥子信心？我做梦了。鱿鱼米线儿一个月卖50000。买别个。啊？别个。别个嘛，那我两个男的。就是现在的都是活的。要多少钱啊？我这么多钱吗？啊？买一个。明天买吗？1000。明天不买。哎呀，浪嗖嗖啊！今天确实有点冷。哎。你咋的？嗯。你咋的？肚子饿了，吃点水饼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期视频，我是曹小厨。今天和小杨去海鲜市场买了50个生蚝，1块钱一个，真心便宜，还买了10斤大贝壳。我们今天晚上清蒸生蚝、姜葱、大贝壳，吃海鲜大餐。龙，贝壳下锅，加水，开火。我们先给贝壳焯个水哈，然后给它拔开，一会儿焯。我们把生蚝给它刷一下，洗一下哈。夏，我听别个说，生蚝是男人的加油站，女人的美容院，所以说我想给自己加个油，咋样？你多吃点。这个生蚝小是小了点，但是价格是真心不贵，买了50个才花了50块钱。好，满满一盆，我们今天晚上要加油。我们把那个大贝壳捞起来哈，先把贝壳冲凉哈，然后给它搬开。哇，看那块肉超级爽，这是不是天鹅蛋哦？笨了，天鹅蛋肯定是圆的了。你懂不懂啥子叫天鹅蛋？我说的是海鲜里面的一种贝壳类叫天鹅蛋，
以为是天老生的蛋吗？你看就是没见过世面，什么？滚！这个玩意儿好吃不好剥啊，手都给我搞红了。奥利给，奥利给！Michael， 不背靠，水开了，下午把你生哈。酸两根葱姜，看下时间哈，蒸个八分钟左右就差不多了，因为个生哈比较小。切点姜片啊。葱段儿，再来两个干辣椒，再切点蒜片儿、尖椒，我们儿给生蚝调个汁水哈。八分钟了，准时关火。辣椒圈里面倒点酱油哈，滴两滴麻油，锅台下点油哈。先下姜葱，下白吉白。哪个？啊？你这是白吉白吗？是那个大白壳，我也不晓得叫啥名。我还一老以为今天买的白吉白的。下料酒，稍微来点生抽、胡椒粉，丢丢盐，丢丢糖。Nice， 有点钱哈，淋点酥油，出锅，给辣椒圈里面淋点油，把生蚝剪出来，海鲜大餐，开饭。小叔，大盆放壳，听没有？这个是生蚝的蘸水哈。哇，蘸上汤，哎呦哎呦哎呦，不要气哦。哇，像，这种感觉，我无法用言语来形容。咋样？可以，我觉得这个更好吃。这个更好吃。小叔，你吃不吃生蚝？不用。你把辣盘面给我吃了。我本来说买100个生蚝的，你要350个。下次再买嘛。再给你们一人一碗稀饭，你得了哈，就这么多哈。你呢？我有。今天晚上小杨搞虐待，清汤寡水小半碗。哎，出桌多。那么多海鲜耶！你本来还要啥？你很。我们整了半碗水，对吗？嗯。可怜。我们就没这米。还好有桌多。嗯。嗯，爸爸，嗯，我觉得把那个水给逼了，但他半碗都不到。嗯，吃海鲜和稀饭第一次见到，对吗？嗯，这啥子操作？对，这啥子操作？小叔，嗯，生蚝不吃吗？生蚝吃哦。不吃。这么好的东西。非常美味哦。我不喜欢吃生蚝哦。嗯。
Cheers. Cheers. 啊，好舒服呀！哇，我今天拿了一个双胞胎，看到没有？双胞胎没有？啊，看。嗯。这一个。幸运。这边还有一个。嗯。嗯。幸运王。幸运王。其实用那个生蚝做那个台湾的一个叫啥？叫啥？没有。鹅沙，鹅沙鸡。鹅沙？鹅沙鸡？听不到。太远。在四川能吃到如此新鲜的海鲜，真的是实属不易啊！财主，我又中奖了，那是啥子？漂亮。宝宝。宝宝。不吃哈，这个不吃哈。啊。真的像。螃蟹。啊。螃蟹。哇！我真的是又中奖了。哈哈。你还想要饭吗？只有把汤一杯完，还好，你就给我那么点饭。晚上少吃点儿。晚上少吃点儿。哦。对吗？嗯。吃饭要限量，对吗？嗯。晚上只喝几十颗米的稀饭就可以了。不好意思，你。啊。嗯，好。姐，我在接个电话，你吃完了？哪喊接电话？我去，就不得你留，个人吃，吃完。我不吃了，我还不完事了。哎哎，莫着急，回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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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说好商量，来来来，嗯，来来来，回来了。啊，好说好商量，来嘛来嘛，来嘛，来嘛来嘛来嘛。嫂子。嗯。嫂子。今天中午是不是饿死的嘛？你不要以那个借口来让我喜欢嘛。我是个男人，我需要尊严。你需要啥子？尊严。好嘛。最后一个，想，嗯，你要吃不？不吃了。不吃就没得了。不吃。还是要吃点饭啊，光吃海鲜也吃不饱。五斤大生蚝，四斤大贝壳，今天海鲜吃到饱。一家人在一起吃什么不重要，吃得开心才重要。生蚝还剩了几个没有开口，所以说我们就不吃了。接下来我要去处理那堆垃圾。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个地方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想，嗯，让他从哪儿来回哪儿去。这个还能卖得钱不？你拿去卖吗？